啊，瞧啊大姐呀，攀上了是啊绒啊，用手推开两扇窗帘儿，树影儿那个摇动啊，树影儿那个摇动啊，哎呦我的那个心啊神啊心神不啊定啊，哎呦，山根崖里呀，月牙儿照在那当空啊，眼望银呀河呀，鹊桥啊像那风啊，牛郎织女情深意重啊，瞧大姐那个盼情郎，前世是那个后想想，一心要把那个情郎情郎去谈呀，望啊哎呦，五根锅里呀，月牙儿偏照西呀，荆棘山家常啊，鹊桥儿溪上枝啊，面对樱花忙梳洗呀，瞧大姐那个笑嘻嘻，戴红花那个穿新衣，去和我的那个情郎回家呀，去呀哎呦。伸啊手啊，打呀开呀，妙花金啊贵呀，哎呦，拿出那个铜龙钱是1.288呀，我一到大街买上点啥呀，哎呦，嘚儿那不呀呀。那姑娘呀，一到大街买上点啥呀，哎呦，我买上了一堆鸡呀，买上了一堆鸭呀，买上了一堆螃蟹，还挑上了一堆虾呀，还有2个大西瓜呀，哎呦，嘚儿那姑娘呀。那不呀呀，还有2个大西瓜呀，哎呦，天上呀下呀雨呀，地呀下呀花呀，哎呦，瞧大姐我甩了一个洋发叉呀，2个小手一沙扎呀，哎呦，又飞了一堆鸡呀，跑了一堆鸭呀，爬了一堆螃蟹，还碰到了一堆虾呀，甩开2个大西瓜呀，哎呦，嘚儿那姑呀呀，嘚儿那姑呀呀，埋怨无福，哎，小冤家。